汇聚大家的想法开始进行的，所以我们比较没有具体的成果目标以及那个紧迫的现象，所以我们其实是到了中段我才开始整理我们这个过程。那我们一开始接获的这个目标呢，就是订定全校的行动方案跟发展相关的课程跟行动，就是非常庞大这样子，但是我们大家都不以为意，因为我们没有人记得这个目标，我们就一直很开心的做自己的事情这样子。那我们的成员非常的多，对不起，那个过程中我都忘了拍照，所以就请那个冷冻脚的成员赶快挥手一下这样子。现在挥手就是冷冻脚，非常非常多然后大家每天都很准时，每隔周二都很准时来上班，上课这样子。但是我们的成员非常的多。那我们刚开始的时候，就是大家的第一次大家的第一次在干嘛呢？大家的第一次就是在分享，就是你为什么来参加这个？来，请给我再转一下。就是为什么大家来参加冷冻脚？因为我们其实是没有，对不起，转过头了，再转一下。我们为什么来参加？因为我们其实每个人都没有其他的任务性那同诊的结果发现，其实大部分的人他有一些先前的环境的经验，或者是有一些良好的环境的在那个课程里面的经验，所以大家就来参加。好，实在太小了。我们再来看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我们这一组实在因为太节约了，没有，我们就照一照，直接拍出来给大家看。就是大家会来参加这个研习，大多数是对会来参加这个冷冻脚，大多是对于环境或者是学校环境教育有一些想法或者是他在外面有一些经验。那当然不乏其中有爱地球的公民这些所以我们就开始汇整大家成员的介绍我觉得这一步是蛮重要的，就是大家开始去发想为什么你来参加那其实在那个过程中每个人都是公民的一个角色，所以每个人怎么样把你自己原先的经验跟想法带进来这样子。那一次我们也开始请几个老师分享师弟的教育这样子。那到了第二阶段呢，我们就开始发想说，那大家觉得自己在现阶段的教学或者是学校教育里面，甚至是整个全球议题里面，觉得可以落实在学校的环境议题，甚至是你觉得最重要的环境议题。所以我们就用小组分享的方式就是用脑力激荡的方式去发想。那发想的东西就第四段还蛮多元的因为我们那时候的发想就是大家就是应该大家都采用过这种方式就是我们用那个便条贴的方式，让同一组的大概4到5位成员可以去做这样的方式去run说，自己觉得最重要的议题是什么。那其实在这个过程中我也在想说，因为我们也可以直接设计一个课程，可是我觉得大家每个人自己带的经验跟想法是很重要，所以我们花比较多时间。那各组就针对每一个人抛出来议题再去做汇整，这样子就有很多的东西出现。那在那一周我同时也跟大家分享，就是说可能老师在做环境教育的时候很容易局限在学校里面，比如说觉得资源回收啦，觉得清洁教育很重要，那我们可能也很容易忘记关注在全世界甚至台湾的重大议题。所以那时候有跟大家分享去年台湾的10大环境议题，然后还有在9年一贯里面环境教育要融入课程里面的这些内涵，然后还有今年刚开始要在立法院草创推行的环境教育法，就跟大家分享这些东西。然后到了上一周我们再聚焦，就是我们在聚焦上一周我们再重新聚焦说这么多的东西我们要怎么样去回归到我们真正想要落实做的事情然后我上一周有跟大家稍微分享我自己以前做的环境教育的那个教案这样子然后上一周我请假，不知道大家在干嘛对不起，好像我们那一组就非常认真的自己分组了，因为我已经有收到分组名单这样子本来是要带大家玩一个好玩的分组，那我们下周会进行。那其实我觉得还蛮有趣的，跟大家分享，可以唯一提出来一点点小小的成果，就是大家在聚焦的过程中其实是蛮一致的就是老师们对于学校里面的议题其实有蛮精准的那个焦点在于学生的食衣住行上。
那这个的确也是在国中小环境教育很重要的一环，因为它就是落实到学生的生活里面这样子吼。那除了议题之外，甚至有很多老师已经开始提出具体的方案，哦，就是包括怎么样改善软硬体的设施啊，怎么样倡导一些教育上，哦，那也有的组别开始其实聚焦往学校的能源方向来走。然后甚至是开发新的学校的硬体的部分，包括太阳能啊、其他东西，或者是学校的整个节约用水的。哦，然后再来就是也有老师是比较从认识全球的环境议题来开始设计课程。那老师已经很专业，因为老师都已经在发想的过程中就把课程设计要怎么样做了一个很好的诠释这样子。好，然后也有提到环境的敏感度，就是说我们区域周围的环境有一些相关的环境问题，可以去了解，比如说我们邻近的沥青厂，然后我们邻近的焚化炉可能造成的一些污染，甚至是现在工地的状况这样子。嘿，这个是大家上次会诊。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方向就是我们开始分组去做，不过大家就有在考虑说，我们需不需要分年级开始设计教案？那我们上次是讲到说，我们觉得还是先跨年级，就是这个是我自己的想法，就是我一直觉得人是环境里面很重要的因素，那人带来的那个东西是很不同的，所以我们脚步比较慢，我们比较没有急着说一定要在6月底之前写出一套课程，我们比较想的是说，在这个学校里面可以找到一些什么样的本位课程。然后这些老师只是先把一个这样的点子抛出来，然后也许抛出来之后再转由领域去学年或领域再去做比较深刻的课程的那个发展这样子。嘿，那这是我们这一组的报告。